这一次接那个家暴的那个读的那个剧本非常有感啊。那不知道你身边周到有没有曾经遇过，比如说有些妇女她曾经遇到家暴的事情，然后跟你分享？有啊，我刚刚在台上不是有分享，那时候你还没到是不是？有。再讲一遍，再讲一遍，是不是？加强。好，就是已经青少年的男孩了，可是还是被父亲像野狗般的在家踹打。对，然后妈妈过去阻止之后，也被飞踢到墙壁再弹回来的这种，对，有听过朋友这样分享，那觉得就不可思议，不敢相信。然后当然我就没有劝和不劝离，我就是说离开，对，但是后来人家没有离开，对，所以我觉得，就没有人，我是不太能接受暴力啦，包括言语暴力我也不行。我觉得不只是肢体上面，因为言语暴力也会带来一生很难忘的创伤，或者是可能没有暴力你，但是摔东西摔得很严重的这种，我觉得也是会有创伤，对不对？对，但是毕竟你出道这么久，那难免有时候在工作上有没有不小心被言语暴力，或是网络上的言语暴力，让你觉得很不舒服？我在工作上不太有人有机会对我暴力，我觉得自己因为14岁就出道，然后一直被工作人员包围着，所以很少在工作的情况下是一个人的，就比较没有。很幸运了，没有这样子的遗憾事情发生。但你说网络霸凌、网络暴力这样，我想现在所有的艺人应该多少都有经验，因为你不可能每一个人都喜欢你。对，所以都会有这方面的经验。那我自己是非常认真经营自己平台的人，从以前到现在，所以每一个留言都会很用心的看的那种。所以从那种传统时代跨到现在数位时代网络这样子的一个改变，也自己慢慢要去平衡跟调适跟接受跟转念跟我觉得就是要接受时代在改变，或者你要自己去找到平衡，因为这整个可能网络霸凌的过程，你从不敢相信到遍体鳞伤，到一笑置之，然后到面无表情，到无感，到一看到那种攻击的你就直接封锁了，因为我在替对方解决问题，因为我觉得你的人生应该花在你爱的事情跟你爱的人身上，不要花在你不喜欢的事情身上。那既然你不喜欢这个人，你干嘛要特别去 follow 他去骂人呢？你何必把你人生浪费在这？那既然你没办法做决定，那我就封锁你，我帮你做决定，你从此以后就进不来了。你多花一点时间去 follow 你爱的人吧。对，因为我觉得怎么样，不喜欢你的人，就算做公益，他也说你是很假的。那你说艺人做公益到底要不要高调？我觉得要啊，我们就是要有号召力。我们如果我们很幸运有这个号召力，我们就要高调的站出来去呼吁更多人来关注我们想要帮助的议题。那你说当然路上扶老人家过马路啊，这些小事情当然就是低调的自己默默做。但是我觉得像现代妇女基金会这么大的机构，30多年，然后长达17年在帮助受暴妇女，那社工也缺，因为他们看到受暴者每3分钟就有一个通报案，他们想要帮助的人好多好多，但是社工也确实是绝对不足的，那不足就要需要经费，那不可能王董事整天把自己的房子车子都卖了嘛。就因为这17年来以后，可能甚至更长久，要继续去帮助这些受暴的人，我觉得是需要经费的。所以就为什么今天，我觉得很谢谢王董事给我这个机会，能够
帮他们成为他们的大使以外，我还自己愿意抛砖引玉的去捐款，就是每个月固定捐款，因为我希望我不是在呼吁大众而自己没做，我希望我自己做了，我觉得我更踏实的可以去呼吁大众来每个月捐款。对，那我相信这社会上还是有很多非常有爱的人，只是他们没有收到这个讯息，不知道说有这么样的一群人一直默默的在为这些人付出，所以希望明天版面可以大一点，更多人知道。对，谢谢各位，因为我知道最近新闻很多，通常公益都小小的邮票一角，明天我会盯着你们的，明天马上早上就看新闻买报纸，是是就可以了。因为其实是现在除了家暴之外，性骚扰的事件最近也频传。那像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身为女生，那觉得 V 姐觉得怎么样保护自己，或者是？面对这种事情，我们该怎么做？就是你怎么有遇到这件事？其实我有猜到你会问我这一题，对，我也想好答案了。我今天不能回答这一题，因为我不能模糊焦点。不会、啊，我们今天不会都是跟妇女有关的议题，它是一起的。那个有没有？那就请王董事再另辟一个，另辟一个来保护这样的女性。有我们做这个服务。对，因为同样是保护，它都是性别暴力啊，都是性别暴力。那王董事讲一下这个另外这个项目，他也怕模糊焦点。对，可是我想听你的。我们一定都会写，我们都会写到，都会写的。王董事这边也有嘛，对不对？对对对，我再讲一下。来，虽然你们不一定要听我的，开玩笑。对，我们现在妇女基金会其实对性别暴力的议题我们都有关注，所以我们的性别暴力的防治三法基本上都是现在妇女基金会从服务个案当中累积经验，然后觉得我们的法律需要制定，需要修订，所以包括家庭暴力防治法、性骚扰防治法都是现在妇女基金会去倡议制定的法律，那其中就包括性骚扰防治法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向来对性骚扰防治的议题非常重视。那刚刚您垂询的就是说，如果碰到的话，我想第一个安全是最重要的。对基金会来讲，绝对是以被害者的保护为重心，所以一定是要去保护我们的被害者的人身安全，这是第一优先。那再来呢，就是协助的过程里面，我相信很多的被害者就是希望那个加害人被绳之于法。所以这个时候呢，收证是非常重要的，收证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即便我们被害，我们要采取法律途径保护自己的时候，因为他有很多的犯罪黑数，而且常常是一个密室犯罪，所以就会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两个人呢各说一词，然后外面的人大家雾里看花，然后搞不清楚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对被害者来讲呢，收证这件事情，只要证据一拿出来，那就一翻两瞪眼，那就一枪毙命。所以收证是非常重要的。那我觉得在现代社会，其实收证不难的原因，是因为现在手机人手一支啊，所以那个手机直接就录音，那个过程其实是非常容易的。那即便你没有办法现场实况转播，说对方正要骚扰你的时候，说等一下我按一下开始，有时候可能来不及，事后也可以。所以事后的意思是指说，事情发生之后，你就打个电话跟对方讲一下，你可能就声东击西嘛，也许就告诉他说呢，哎，你应该跟我道歉哦。那对方就会说为什么？你说我昨天吃饭的时候啊，你都没有经过我同意，然后就摸胸洗臀啊，那看对方怎么来反应这件事情。那如果对方也许告诉你说摸一下又不会死，也没有少一块肉，那某种程度上面，他其实就承认了他做了这样的一个行为。那我们现在这样讲出来，对方就不会，对方就不会被我这样做，告诉你，性骚扰的加害者有一个特色，叫做惯性，他不会只做一次。真的只做一次呢，也许我们就鼻子摸了就认了，不会，他就是食髓知味，一犯再犯，因为他就会觉得可欺嘛，所以他就会食髓知味，一犯再犯，夜路走多了一定会碰到的，所以我觉得说真是可以的。这种东西跟劈腿一样，对，其实我觉得性骚扰的议题啊，我就对被害者来讲，我们基金会在协助的过程里面就会发现说，很多人是没有收证的概念，他每次跳出来的时候都会讲说，就明明是他干的这样。那我常常会讲一句话，就是说，因为法律就是一个人为的制度，我们期待法官是神，他在天上挥挥衣袖就知道人间发生什么事情。问题的重点就不是嘛，他就是人嘛，那人就有一个人为的制度，那每一个人在法律上都被推定成是无罪的，所以我要告他，我就要负举证的责任。你证明的出来，这辈子就拿到你的公平正义；那如果你证明不出来，那就等着下辈子他还你。对，所以
收证是非常重要的。嗯，好，那冰姐怎么看待？随时收证。我其实就刚刚跟刚刚前面讲的一样，就是虽然我很小就出道工作，可是其实我很少一个人。对，我除了在写歌的时候喜欢一个人以外，我其实到外面住饭店，因为我不敢一个人住饭店，所以就是助理或者经纪人会跟我同房，所以我就比较不会有这样的遗憾的事情发生。那这是不是一个可以参考的方式？就是说，尽量不要落单。嗯，尽量不要落单。那会不会有些，比方说上表演课也好，或者是拍戏的过程发生，有碰过这样的状况？拍戏的时候哦，或是言语上的骚扰这样子。对，言语上讲一些不太得体的话。并且从以前到现在都这么美。对，一定要说哎呀，你怎样怎样那类的，差点讲出来，差点讲出来，应该是马姐就会出来救人。其实拍戏的时候有发生过一次，但这个不能成为标题。所以我也不能够跟你们讲太多，但是就但是不行，因为明天的我们主题是家暴，其实这个就是一个男演员的对手，但是其实我们答应你拆开始，我们可以切两开始，切两切两切两，把面来了，来了。找我哇，这个真的哇，这个好难能讲，不行，等下对号入座，他们开始去查哪一部戏哦，这不行不行，我戏那么多，但就是对啊，也可能现在是你们想练习的时候啊，对啊，练习，白梦到怪梦，上不上表演课什么？那 V 姐，你那时候有勇敢说不吗？你知道那个镜头啊，就是，哦天哪，我真的要讲了，观赏看看我们。大家也要知道怎么防范。对啊，对啊。假公济私，对。那我觉得我是太心疼工作人员了，所以我当下是把这场戏做完的。那所以是很小小的时候，很小很小的时候，有一场吻戏。嗯，对。但其实，要拍到一个很漂亮的全景，所以其实镜头是拉拉拉拉拉拉拉到非常远的，根本看不见的时候，根本就不必了。你就两个站在那边就已经觉得，两个是在谈恋爱了嘛。但镜头拉很远很远很远的时候，依然在还在那个戏的状态里。就真的非常想赏他六巴掌，但幸运那个机器要这样子调度是很大很大的工程，所以我就没有赏他六巴掌，因为我一赏他六巴掌整个要重拍，而且赏了六巴掌之后这场戏可能也就不用拍了。对，所以整个脑袋那时候就想说为了戏的完整忍耐一下这样。但那一卡就是说没有再补拍其他镜位吧，就那个吻没有了，只有 one 卡 OK， 因为我大概知道，因为就拉远了，根本连脸都看不清楚。你看，就是那个你去看 NBA 的时候，姚明变这么小，就是你的位置很差，在最上面最上面，然后姚明这么小，这样在下面。借位就好，那时候有想过说找替身吗？还是那时候其实不？不是，因为他是从近景然后往外拉的。那后来这一颗有用吧？结果他们没有，不行了不行了，我怕你们去查。但是我真的当下真的想要赏他六巴掌，就是啪啪啪啪，连我都想飞踢。后来还有遇到他吗？后来遇到他，永生不必再见。哦，淑华姐知道是谁？你们要答应我，这不是标题。因为我们的主题是现代妇女基金会家暴募款，我们答应，我们该给你的会给，该给的一定会给，想要，满面忠诚，不，因为这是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了。那我只需要提醒，女性的演员也要懂得保护自己，这样子，因为我们拍电影、拍戏就是在演绎人生，所以难免的人生就是会有各种喜怒哀乐，谈恋爱、热恋、失恋、单身都会有，任何过程都会有，所以演员要保护自己。对，我觉得像当下那个情况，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
我会选择直接赏他六巴掌，让这场戏拍不成。对，因为那时候年纪太小了，所以也会害怕，就很像我们很多受暴人不敢讲出来。对，所以我现在比较成熟，我现在年龄比较成熟了，然后我会觉得自己的安全是最重要的，那这是不应该发生的事情，我就会赏他六巴掌，让这场戏拍不成，然后请导演想办法去怎么样把这场戏做一个 ending， 保护自己还是最重要的。对，那这虽然我讲的这个就不是很大，跟可能受保护女他们的这个事件，我这可能是很小的事情，但是我觉得它还是一件不应该的不对的事情。那丽姐刚好说到有你不会劝和不劝离，然后但是对方最后还是没有离，那对方的那个施暴的丈夫有知道你？后来还是离了，那个但是过了几年这样子还是离开了。想问李姐，最近除了这个公益之外，最近还有在忙什么吗？那个最近真的好忙哦，刚唱完六月八号的跟千春姐妹千春的一个特别的演出，然后那场戏不是那场戏，那场表演真的让我右边鼻孔里面长了一个好大痘痘，好几天到现在没好，已经两个礼拜好痛，是压力太大。对，被因为我唱了大概七首日文歌嘛，然后是从来都没有表演过的。所以呢，光背歌词都背得好辛苦，然后又在现在是未来少女的少女制作人，跟焦哥一起在帮助这些少女们，陪着他们追梦。然后在这个同时，也在筹备年底前要发的 EP。然后在这个同时，七月也要飞日本做我的二十几年来第一次的 fan meeting。也是要表演，也是要唱歌，然后在这个同时，在准备电影的前置，因为七月底，下新的电影要开拍了。因为小巨蛋之后一直把时间放在音乐上，一直推戏，一直把戏推掉，因为想说答应粉丝会一直陪他们，所以就一边做音乐，然后是真的有点戏仰，很想拍戏。所以七月底会进入剧组，拍到九月。那想问七月那个 fan meeting 去日本 fan meeting 啊，然后会有多余的时间去见朋友、老朋友？完全没有耶，因为就是去一天就回来。对，因为我的前后行程都满的，满到爆炸的那种，就是整个斜杠一直切换，然后语言也要一直切换。对，就是一下演员。一下歌手，一下主持，然后最近也是有两个戏剧要监制的案子在消化中，很多身份在切换。那想问那个 B 姐，就是因为跟那个巩木良子有演信用诈欺师，然后不知道说有没有关注到这么忙，有没有关注到他的新闻？什么新闻？就是他跟他老公可能有些。婚姻上的状况没有哎，什么时候的事？这两天，我觉得你们关注就好了，那是你们的工作。我觉得别人的家务事，我真的好评论，因为就完全不了解，对，完全不了解。那七月底的片子是已经公开，或者是接下来会跟大家说是什么片吗？还未公开，但是一个难度非常高的片，然后我也需要花一点时间。去学一些技术上的事情。对，是有别以往那种比较温情的，还是有技术上的挑战吗？都动作性。有一点动作，有一点动作，但不是那种你想象的那种动作，是一个你想象不到的动作。因为我要去训练那个技术是一个动作，但是你想象不到的那个动作，而那个动作我又刚好不能说，因为那个动作刚好就又就是差不多是片名了。哇，动作是片名，好期待啊！飙车大法师，飙车什么？而且那个最近要。就是收到两个监制的邀约，那个戏路完全跟孤味是
完全反方向，非常重，非常重口味的两个戏，所以我也有点，因为现在事情大家都有点消化不了，我就是慢慢一体一体的消化这样。其实你那个片子有当监制吗？没有，就是乖乖的当演员。他们没有邀请我当监制，但是我也没有时间，真的，因为我现在整个事情就挤在这段时间。嗯，会不会唱主题曲？电影的主题曲？会要求，但也要，因为我觉得最终还是为电影好为主。如果我不适合，我觉得我也不会坚持。但有跟导演开会讨论，导演对主题曲的想象，哎，我觉得我好像还蛮能驾驭的。嗯。那你姐最近有听 podcast 吗？没有哎、欸，我哪有时间？随口问问，你应该没时间。睡觉时间都快没了。我最近都一直在练歌，然后看剧本，然后在消化。那你到底想说什么？没有随口问问，你不要说这乱问问题。那有时间去小巨蛋看演唱会吗？因为最近好朋友好像说今年秋天要在小巨蛋开演唱会。我刚看完阿芳姐的演唱会啊，嗯，她说九月、十月，因为有一位歌王也要在那边开演唱会。哦，不是我们今天还是好，对对，没事没事。你真的，想说你有没有时间去小巨蛋？有看过阿芳姐吗？右手拿起来，摸摸你左边的心。没有，我想说。阿芳姐，这次你有去听？姐是哪里对你不？没有，我是想问说，阿芳姐这次江蕙也有去，你有觉得赚到吗？我看的是第一次。哦，对，有哨子，有哨子，捶心肝，哨子也不错。但我其实我看完第一场，我真的是跪拜。嗯，我跟姐说我跪拜，因为我们都是歌手，所以你会观察很多细节。嗯，我就看为什么提词机都没开，对，只有嘉宾出来的时候才开。我就分析了一下，应该姐都把词背起来，但是可能嘉宾的需求而开，就是。但是我后来就跟阿芳姐确认，我说姐，为什么没有看到提词机？她说我都背起来了。我就跟她说我跪。哇。那你下次也要挑战一下，全部背起来。不用啊，我觉得每个人的个性不一样。对对对，我们把我们的强项用在别的地方。因为我是那个，因为六月八号你们没有来看嘛？六月八号，因为千春是比较民谣风格，它都是慢歌，那又都日文，所以这次我挑的歌单就除了爱笑的眼睛，全部都是摇滚，轻快的，所以我是几乎从头就是疯狂到尾，这是一个知性又狂野的夜晚。那我这人来疯，就是为了带观众气氛，有时候嗨到自己不知道唱到哪里，所以我是需要的，因为瞄一下瞄一下这样子。要提词机。对，但是问题是就算有提词机，我还会忘记去看，重点在这里，所以我那天还是忘了有几句忘词，自己在台上说气死我了。即兴的。对啊，因为就是嗨到你已经整个站到快跳下去了，然后那个提词机在我后面。有提词机也没用，就忘了看。嗯，超了，谢谢。好，我赶快逃离了，我觉得他很危险。没有没有，谢谢大家，谢谢大家。